今天呢，减碳小常识要来告诉大家，使用哪一种热水器最环保呢？我们如果呢都是以盆浴来计算，就是泡澡啦。每次呢使用100公升的水，这样使用1年的话呢，电热水器所产生的费用是2800多块钱。那如果是太阳能热水器的话呢，是1400多块钱。那如果是天然气热水器呢，大概是1300多块钱。那所产生的二氧化碳呢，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，电热水器所产生的二氧化碳高达了593公斤。那天然气呢，可以说是最环保的，因为它呢产生二氧化碳大约是151公斤左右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呢不妨可以把家里的电热器呢改成天然气的哦。那如果我们以淋浴和盆浴来做一个比较，同样是使用天然气热水器的话，淋浴呢费用大概是448块钱，那盆浴高达了1344块钱呢，产生的二氧化碳呢，盆浴又是淋浴的大约3倍左右高哦。那在这边呢，就要建议大家平常呢不妨呢就把洗澡的方式改为淋浴，不但呢可以节省你的水费以及瓦斯费，更可以达到节能减碳的目标哦。